逢有客人来访，铜锣国小的小解说员们娓娓道出客家的特色。今晡日我爱为大家介绍的是诗文诗草。这是一个情境的学习啦啊，因为来到这边之后，你看到都是客家的文物哈，包含饮食啦，或者是器具啦，或者是装扮装饰啊，那些都是客家的。客家人冬天煮社会茶，多多一地杯，但别容易高一来。老祖宗的生活智慧留着，客家话的传承火把也在这些孩子身上焰火不灭。每个孩子说故事的方法不同，并不是死背统一的讲稿。中间有本爱资料，爱看的将爱的意思讲出来。为了推广客家文化而设立的资源中心，成了校园里独特的学习空间。在这生活化学习情境当中，他们会觉得会对客家话有认同，很有意愿去学习，他就会有说客家话的能力。孩子们争取当解说员，很有挑战性，也很有趣，连带把学习意愿带回家里。你在家里有讲客家话吗？在家里偶尔有啦。爱到黑汉语家庭啊，我们是客语家庭，有经过认证，对不对？大家都会讲客家话啊，大家都会讲客家话，大家都会说客家话。客语生活学校每年都有成果发表，客语歌唱、客语戏剧，还有客语口说艺术，让艺术成为教学的一部分。孩子们脸上的微笑，说明了被引导的喜爱，自然而然的爱自己的语言和文化。以说学逗唱生活化活泼的方式，营造学客家话的环境，比起填鸭式的指导，在孩子们身上看到了更好的效果。爱到是客语家庭，大家都会讲客家话。爱到是客语家庭，大家都会讲客家话。